大哥们，带摄像头的内裤你们穿过吗？真的对男人可好了，就那个内裤哈，穿上之后我老公说比裸睡都舒服。当然就是我手上这一款了，人家这个哈可是号称男人的头等舱，它的神奇之处哈都在这个里边。你们看这里哈就有六颗小磁石，你看是不是就跟摄像头似的？人家这个哈，你看它就能形成一个源源不断的磁场，就是养护你们的大宝贝儿哈，是的，就是特别哇塞。你以为这就完了，你看上面这些小点点哈，人家这个内裤里边用的可是温感科技棉，你看这是一杯热水，就这个内裤贴在你们那里哈，热了呀潮了呀爱出汗呀什么的，你看上面小圆圈是不是就消失了，就这个我跟你说吸湿排汗真的特别牛，这个内裤哈真的毫不夸张，你穿上它一整天都还很干爽的。而且人家这个内裆哈用的还是一个7A 级的抑菌内裆，关键是就现在这个价格到手整整三条，你敢信吗？再有吧哈，你说要是两三个月不换一批内裤的话，那里的菌菌是不是就很多？所以男人这种贴身的东西哈，是一定不能将就的，咱更得注意，要不然对象都跟着遭殃，懂了吧？